希望他们不会觉得我太叽叽喳喳，不然我的两只眼睛会哭得稀里哗啦。我又说了太多的废话，显得拖拖拉拉，就像加州冬天的小雨声滴滴答答，从旧金山到洛杉矶。车程6个小时没关系，1号公路5号公路我会一路开到底，他们都知道我是来自旧金山的老司机，我开车开去 LA、yeah。